多边形选择，在这个教学当中呢，我们将学一下关于多边形选择能力的使用。首先呢，我们选择一下这个多边形，然后呢，在多边形当中呢，它依然分成了五个次级，这五个次级呢，分别为顶点、边、边界、多边形和元素。在进行使用呢，是让顶点、边、包括多边形，其实多边形呢就是我们平时所说的面级别，还有元素级别，这个都比较好理解。其中呢较为新的一个级别就是关于这个边界级别。其实所谓这个边界呢，就是指我们的开口，比如说呢我们在进行编辑过程当中，我们将这个油灯进行了一些个面的删除，我们在底层注意把它的面进行一些删除处理，然后呢这边也进行删除。这时候呢，如果我们加入了这个叫做多边形选择的时候，大家注意到了，选择我们下面这个叫边界，这时候呢我们把对象进行选择之后，大家注意到我们的开口的位置，也就是说我们的边界位置会直接进行这种选择处理。大家可以看到这就是我们的关于边界的选择。然后呢下面一些选项，像按顶点和像忽略背面，都和我们在网格选择当中所使用的意义是一样的。其中呢它增加了一些功能，就是我们关于收缩和这个扩张扩大的两个操作。所谓收缩和扩大呢，意义比较好理解。我们选择其中的，以面级别为例，我们选择其中的一个表面。这时呢，我们点击扩大的时候，它可以沿着这个面进行这种扩大处理。而且呢，如果我们点击收缩之后，它还可以选择这种收缩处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是一个比较重要的操作，扩大、收缩。另外呢，其中还有两个比较重要内容，一个呢是环形，另外一个是循环，两个操作。那环形和循环呢，在进行操作的时候，大家知道这两个是不可选的，我们在只有使用这种边界级别的时候，它才可以被使用。选择呢，选择一条边，然后呢如果我们点击这种环形选择，它会是这样进行选择啊。然后呢如果呢我们选择是循环选择的话，它会是这样选择，这样顺次去选，而这样呢这是这样横线去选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而且在进行选择的时候呢，我们还可以通过我们的上下的滑杆来进行一下这种上下的跳动选择。以一个为例，选择这根线，比如说呢我希望选择这个上面的形状，我们可以这样的向上摁，或者呢向下摁，这样的话呢可以进行向上或向下传递。我们还可以通过摁住键盘的 Ctrl 键可以进行加选，然后呢我们可以通过键盘上的 Alt 键可以进行减选，还有呢如果不摁 Ctrl 键和 Alt 键，我们直接这样就是进行了向上或进行向下这种游走处理。 OK， 当然我们可以按照 Ctrl 键点击环形，或者按住 Alt 键点击环形，到底是完全一样。 OK， 那这个呢就是关于环形和循环的使用方法。像其他一些选择都和我们之前所说内容是一样的，比如说呢从其他级别里进行获取等等，包括像 ID 号的选择，包括选择级的复制、边界。这个地方呢其实我们的选择开放边的意义不大，我们多数情况下都可以通过边直接进行选择进行处理。另外呢在进行处理的时候，大家注意到如果呢我们选择是面，大家注意到我们也可以通过这种击鼠标右键的方式，在这地方来进行快速的这种级别切换。大家可以看到到底也是完全一样的，但更多的时候都是通过快捷键来实现。当然呢它里面也有包括这个关于软选择的使用，这个呢和网格当中是一样的，大家可以参照一下关于网格选择的场景。OK， 那这个呢就是关于多边形选择，较为特殊呢这里面就加入了收缩、扩大、环形和循环，并且呢加入一个比较特殊的级别，就是我们这个叫做边界级别的使用。好， OK， 那这个呢就是关于多边形的选择技巧。